你喜欢下雨天吗？喜欢呀、啊。为啥？因为下雨天跟你在一起了。真的吗？哎，你看那棵树的形状像啥？像一颗爱心。像不像我爱你的那颗心？真的是。哎，你说，我突然有点好奇。嗯、你说。好奇啥？谈过几个女朋友？我谈过几个女朋友？对呀、啊。这么想知道啊？啊，那人不都好奇？那你谈过几个男朋友？我先问你的。嗯，那这样吧，我告诉你，你也要告诉我。嗯。但是你先回答我。我只谈过一个。啊？嗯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一个不可能吧？这么不招人待见啊？啊？那不现在你待见我了吗？嗯，那你呢？我呀、嗯，我的话是一二三四五六。其实我谈过几个女朋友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是最后一个，明白吗？那你们是为什么分手的？为什么分开啊？嗯，其实我跟你说啊，没有天长地久的爱情，难道喜欢一个人就要一辈子在一起吗？其实无论你遇见谁啊，他都是你生命中该出现的人。绝非偶然，他一定会教会你一些什么，所以我也始终相信，该经历该经历的事，遇见该遇见的人，一切都是最美好的相遇，明白吗？嗯，那你们在一起的话，肯定许下了承诺啊，但是现在，嗯，你们也兑现不了。承诺是吧？承诺只有听的人记得，说的人早就忘了。那过日子跟谁不是过呀？是不是？跟谁看电影结局都一样了，玫瑰花送给谁都浪漫，不用纠结太多。那谁想分手呢？那我们谈一场不分手的恋爱。这也是承诺，你要说到做到呀。嗯。